其实，在萨尔瓦多和洪都拉斯的边境这个区域啊，萨尔瓦多的这个自然的这个景观啊，山景，在这里真是太漂亮了。只不过呢，很少有人到这里来。我是因为要过境，从这儿要过境到洪都拉斯，所以我停在了离这个边境有几公里的这么一个小营地吧，算一个小露营地，真是不错。看，这个营地就是这家汽车旅馆开的，他们在马路对面，这个营地在这边。其实景色非常好，没有人啊，就我自己。周边一圈啊，全是山景。如果是晴天的话，可以看日出，又可以看日落。价格也还算合理吧，因为它有水有电，收$10一天。这是2个人啊，如果是1个人，只收$5。
在萨尔瓦多的前半程的房车旅行中呢，我们真是没有感受到这个国家的特别之处。那后来最后这2天，因为我将要过境去洪都拉斯，所以选择在这么一个具有山景的露营地进行露营。这2天是我对萨尔瓦多刮目相看的最集中的典型的代表。所以呢，人家都说萨尔瓦多和洪都拉斯有非常漂亮的山景，但是需要你去发现和感受。我是真切感受到了。但是我并没有把这个地方的地址贴出来，是因为我后面为此犯了一个错误。那你们猜是什么错误呢？因为这个关口只过人不过车，它是因为办理车辆手续的海关因为疫情的原因撤销，至今还没有恢复，所以我不得不回头。Where are you going? Tegucigalpa. You return for this way and search in Frontera Amatillo. I don't know. Yeah. I know. This frontier is for Honduras, right? Yeah. But you permits for your car. You need aduana. This no aduana. No? No. 没有海关。 You're going return for Amatillo. Frontera Amatillo. Amatillo. Sí. Amatillo. Yeah. It's one. Yeah. Amatillo. Oh. This for your car. Can you walk 人可以过去。 for your car? No exit for El Salvador. For the permit. Yeah. No car. This. Okay. This for clothes. Oh. The permit is for clothes. Permit close. En Amatillo. Oh, okay. Okay. Sorry. Okay, thank you. Okay. You're welcome. 这就麻烦了，那多远着了，100多公里了，那你得走1天。对，主要是车没有油，得加油。啊？哎呀，他这个车的时候关闭了，海关的车辆不行，他那个方案不行。他让我那个头往那扎，那不可以。这个车一种。我这是重车，我哪能那样走？那样走不行。这个车一种。This car. This car 往后。过关，这都是等着过关的。你下去有什么用？
不要下。Eso。你这个桥能动吗？停车动了。哎呦，这边有一个车。看到了。OK, thank you。我的乖乖，他这一个海关关闭，这把咱害苦了。哎呀！我没有办法，只好原路掉头回去了。哎，又经历了大概有100多公里的行程，我终于到达了另外一个可以过关的海关。这个虫又来了，我慌成。在接近海关的区域的时候，就会有各种各样的不同的这种黄牛，或者是中介，他们来跟你搭讪，目的呢是帮你办理过关的手续。其实我一开始并没有理他们，但是呢，它就像蝗虫一样的粘着你，而且粘得非常紧。走在我车前头的是一个海关的工作人员，他为了防止我被他们打扰，所以他把我直接引导到我可以开进去办理车辆手续的这么一个地方。其实刚才那个地方是办理萨瓦多的出境的车辆的手续。那走进来大概有2公里左右，那就会看到要进入洪都拉斯的海关的这个区域了。这里呢主要是要办理人的和车辆的入境，这2个手续都是集中在这个地方办理。结果呢，我刚要把车停好，一直在萨尔瓦多那边粘着我的这个蝗虫啊，突然出现在我的眼前，我觉得它太神奇了。在这个蝗虫的指引下，反正你让不让它服务，它就盯着你，然后告诉你往这走，告诉你往那走，告诉你怎么办。
很快呢，这个人的入境的手续就办完了。之后呢，他带我办这个车辆的手续，可就麻烦了。El documento vale $2.50, $5. 因为在这里面要复印很多东西，车辆的行驶证啊、权利证书呢、保险啊，还有护照啊，就是这些东西呢，驾驶证都需要复印。然后这个复印的地方啊，价格非常贵，大概可能要$1一张纸了。这个蝗虫还试图这个跟复印店的老板想诈我200块钱，然后被我大声的呵斥之后，他退却了，他放弃了。都是例行的检查，检查你的这个疫苗的这个注射测一下体温基本上就没什么了，都是常规性的一些手续。这个蝗虫确实引导我把这件事情做完。结束了，他问我要钱，我说你要多少钱？他说他的服务费是$50，另外加小费。我理都没理他，甩给他10块钱，然后他也屁颠屁颠的走了。进入洪都拉斯之后，感觉到路况一般化，但是呢，它确确实实周边的山景都非常漂亮。大概这个山景的道路能够视线比较好的这个区域，大概走了好几10公里，感觉还是不错的。但是这个地方因为海拔偏高一些，说下雨就下雨，说晴天就晴天。其实下雨和出太阳之间只是一眨眼。